老年人最好不要吹空调，越吹空调越要生病。可能很多人呢不理解这句话，尤其是我们的老年人，到了60、70岁、70、80岁，本身自己这个身体还有一点病，越吹空调，长期那个冷空气越吹，再出去走一走，外面又比较热。你看这几天我们的二伏了，37、8度，40来度，外面天气比较热，房间里面20来度，形成一种强烈的温差，越冷越热，这个人他就要出问题很多人不相信。我今天呢通过这个视频又来给大家去讲一个真实的故事。我们住2楼，我们这个楼上3楼有两个老人，70几岁快80岁了，一个老太婆一个老头儿，也就是两夫妻。他们的儿女全部在我们这个重庆市里面买了房子嘛。本来说喊这两个老人都去到重庆一起跟他们去住，因为到城里面这两个老人去待不习惯，而且在城里面也没地方走，年纪大了怕出来走又怕走丢了，年轻人又要出去上班，每天都忙得不得了。你说这两个老人70、80岁了，到重庆市里面跟他们一起市区里面跟他们一起居住，每天就关在家里面，不好玩而且活动空间变小，不好玩了，所以说他们就不去。70多岁到80岁，自己两个老伴能够自己独立生活，就煮饭吃平时也没什么干什么事儿，对不对老年人嘛。所以说一直以来这两个老年人就在老家，就在我们这个楼上，年轻人全部在重庆市区里面一直这样子住了几年了。就在头2天我们这个地方也是很热嘛，30、40度嘛，2伏了嘛。重庆他那个儿子放假，高温假嘛，太热了，有些地方要放假，高温假就回来之后呢，就说这个父母在老家这个温度这么热，晚上怎么睡觉受不了，所以说就去到我们这个街上去跟他买了一个空调，说这个天气这么热受不了你说怎么睡觉晚上。两个老年人说没关系平时就用那个扇子扇一扇，热一热，但是呢晚上来讲呢基本上呢就凉快了，跟那个重庆市区比起来40度，对不对？38、9度40度，重庆很热受不了。但是像我们老家最起码也就是35、6度这个样子嘛，对不对？白天热，晚上呢也没那么热。这个老年人就说不要买空调。这个儿子呢出于一番好心，说给你买个空调嘛，买在家里面，实在太热了你就自己开嘛，实在假如说你不需要开也没关系，买一个空调2000多块钱人家是不差钱，是不是说就跟他买了个空调。你猜猜怎么着？他那个儿子前天回来之后，前天就买了空调，再加上昨天2天安了空调，在2天，今天早上一早就打电话叫医院里面的这个救护车过来，老头不行了吹空调晚上老头不行了，早上起不来了起都起不来。所以说他儿子幸好还没走，赶紧打电话回来，我今天早上我都去帮忙，还跟他一起跟他抬下来，抬到上了救护车，送到医院里面去。你想想看，本来是两个老人70、80岁在家里面，人家那个日子是过得好好的，儿子出乎一番好心去买了个空调回来，让他们吹一吹，凉快一下，享受一下，你看看能不能够吹。才2天时间不到，这个老头就不行了，对不对？早上就起不来了。所以说好心办坏事，
老年人几十年了，有他自己的一个生活的一个作息方式，就像我父母也是一样的。我父母，我的老头啊，我老爸76岁了，我老妈73岁啊，我就问他热不热，热肯定有点热啊，这是毋庸置疑的。伏天里面嘛，谁不热啊？37、8度，对不对？说不热那是假话，但是他就说不要买空调，太热用那个风扇扇一扇，吹一吹啊。我们这个农村乡下嘛，就有那个芭蕉扇那种扇子扇一扇，那不就好了吗？晚上慢慢的太阳下山了，温度降低了，慢慢的基本上来讲也不是很热，也能够过了很多年啊，基本上人家都是这么过来的。突然之间安一个空调，改变了这种状态，打乱了这种节奏，本身年纪又高，又有点病，受不了了。温度冷热形成这种反差，你觉得要不要生病？所以说今天老伟这个视频就用我们这个实实际际啊，就是今天早上的事儿，把这个事情来告诉大家，不要好心办坏事。我们的父母啊，你就问他啊，他喜欢空调，要我们就跟他买，不要就算了啊，你不要说强制性跟他买，花钱花了，对我们的老年人他没有用，反而还有其副作用。老年人的身体抵抗能力没有我们年轻人这么好。一个人说白了，天气比较热的时候还要去出汗水，让我们这个身上啊出多一点汗水啊，它是排毒的。为什么1年4季当中有一个春夏秋冬？这是为什么呀？为什么有个春夏秋冬，也冷也热，这个四季这种轮换？这是为什么呀？这个人他随着我们这个气候的变换，随着我们这个季节的变换，天气热要放开，要放嘛，对不对？一个收一个长，对不对？冬天太冷了，要收起来，要长按照这个养生这个角度，我不懂养生哈，我听他们很多人就这么说的。夏天应该出汗水的时候就要去出汗水冬天冷的时候我们就一定要注意我们的保温，就那么回事春天来了，万物复苏，我们就不能去吃那些很多没必要去吃的东西，我们就不要去吃，要去忌口。用我们这个农村的话来讲，它就是那么回事，不要乱吃。春天吃了不该吃的东西有发窝，把自己的病会发出来，这个人会生病，对不对？夏天本来出汗水就给他去出汗水，冬天太冷了，我们就要保温烫脚，保护好我们的身体，要长冬长，对不对？就这个意思。所以说我们这个农村人有很多他有这种讲究，不知道在我们另外外省有没有这种说法，反正在我们这里就这么说的，他有些讲究。说这个老年人长期几十年一辈子，他有他自己的这种生活方式和生活习惯。作为子女一番好心，说不定你就是好心办坏事，就是那么回事所以今天老伟这个视频呢，就跟大家去讲我们的重点，老年人应不应该吹空调。在我们这个农村老家，人家一辈子都没有去吹过空调，我们去买一个空调，作为这个父母来讲子女孝敬，对不对？这种想法到底可不可取，到底应不应该所以说我们一定要因人而异，不是说每个人都可以的。你们觉得老爷讲的对不对？要不然可能真的就是好心办坏事要出问题的行了，就这样，觉得老爷讲得好，讲得可以，跟老爷去点个赞，点个关注，感谢大家。好了，拜拜。